艺人黄子佼卷入迷途风波，日前首度发了2万字长文致歉，而他的太太孟耿如是一路陪伴，为了照顾家庭也不惜取消工作。今天他终于在脸书发文，第一句话就说好久不见，这段时间谢谢大家的关心，同时宣传自己正在举办的画展，也抛出一段9分钟长的影片，第一次和大家分享自己在演员身份之外尽情创作的另一面。我每次在抹这些的时候，心情都很好，因为抹抹看，抹这个很疗愈哦。我觉得有时候就是要大胆的去试，不怕失败的去试，才会得到你想得到的结果。就是即便你大胆的去试，失败了也都没有关系，因为你去试了，你才知道哦，原来怎么样做才是我喜欢的方式。孟耿如表示，这次特别把创作过程好好记录下来，想为这个阶段的自己留下纪念，也邀请大家来欣赏展览，拥抱自己内心的小孩，似乎也希望透过展览一步步重新回归工作岗位。